为看不到那个奶瓶，我都不知道你在喝奶奶。那你赶快喝。哎，我完全看不到。看到了，在肚肚这里。黄宝琴把奶瓶藏起来喝，你这样怎么喝？转过来。我不给你看。好，那你跟妈妈拜拜。妈妈拜拜。给我看奶瓶。给我看奶瓶，为什么要咬着奶瓶？我不敢听。好，那拜拜。